伦敦奥运已经过去一个多星期，现代奥运一个很大特色是来自各方的志愿者参与工作。体育记者彭宏现在人在伦敦，在伦敦美丽夜空下，要请彭宏告诉我们这次奥运会志愿者组织工作做得如何，这些志愿者表现如何。是的，张翰，我们现在呢就身在这个伦敦眼的上方，来俯视这个伦敦整个美丽的夜景。在我们身后呢，可以看到呢就是大本钟的夜晚灯光，还有就是呢在泰晤士河上漂浮的这个奥运五环标志，相当漂亮。另外，这个国会大厦的外墙，在这个晚上的夜晚，伦敦市府会将所有英国奥运选手图片做成的幻灯片映在外墙上，相当漂亮，供民众进行参观。至于在这个整个的奥运会期间，有大批的这样的一些志愿者来为这个所有的运动员进行服务，包括呢来替所有的旅客呢做一个向导的作用。下面呢我们来看看呢这些志愿者对于他们的工作有什么样的态度。在奥运赛场上，人们总是把目光聚焦于那些奋力拼搏的奥运健儿身上，但在聚光灯之外，还有一群默默无闻的志愿者。这些身穿粉红色工作服的志愿者，就是奥运会能否顺利运转的至关重要的齿轮。在我身后，这群奥运志愿者来自全国各地，他们义务来到伦敦担任城市向导的工作，而伦敦奥组委给他们起了一个非常响亮的名字 Game Makers， 成就奥运的人。伦敦奥运会在整个英国范围内收到了24万份申请，其中选取了7万多人担任志愿者，无价为奥运会工作。I'm from Hampshire. We answer questions to tourists or anyone who lives in London, just about the area, about the Olympics, about travel, transport, any questions they need, any assistance for anything. How many hours do you work every day? I work 5.5 hours, so I'm an ambassador. 既然志愿者要负责接待八方来客，那么华裔志愿者必不可少。我们的工作就是帮着游客，就是本地的游客跟外地来的游客，就能享受怎么样 ？Enjoy， 伦敦跟英国奥运。那一般民众来讲，他们提问最多的是什么样的问题？最多的就是关于奥运啊，到哪儿去可以看到的大的淹没，怎么样可以买到票？志愿者们并没有得到太多的回报，他们不曾得到免费的比赛入场券，甚至有的人还没有进入过奥运会园区。还有一些来自其他城市的志愿者，因无法支付高昂的伦敦酒店费用，或者难以忍受拥挤的城市交通，选择在奥林匹克公园附近的空闲场地内露营，一晚费用15美金。不仅要自带帐篷，有些志愿者还连厨具都准备好了，全身心投入到奥运志愿者的工作当中。I thought it'd be exciting, and it's a once in a lifetime opportunity. And I'm interested in sport, and I wanted to give something back, so that's what I'm doing. 很难的有这个机会，奥运可以来到这个地方。我很喜欢伦敦，我觉得能够告诉人们怎么样，伦敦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呢？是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奥运这个怎么样 spirit 就是很好。一辈子或许就这么一次，志愿者们为了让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和运动员给伦敦留下好的印象，即使在住宿条件不理想，即使伦敦街头经常骤降小雨，即使没有时间现场观看比赛，他们依旧坚守岗位，笑迎每一位伦敦的客人。那么至于明天的赛事方面，最主要关注的就是男子110米跨栏的预赛。虽然说它并不是决赛，不过刘翔也将会代表中国队站上跑道进行预赛热身，也是对自己目前状态的一个检测。另外，中国队将在男子3米跳板以及桌球女团决赛中再次冲击金牌。喜爱体操的观众则千万不可以错过明天体操的各项单项决赛，包括了男子双杠、鞍马和女子的平衡木和自由操。美国和中国将在体操上再次一较高下。至于更多的赛事报道，请您详细关注我们的18台前进伦敦现场直击。我是彭宏，主持人。谢谢彭宏来自伦敦的报道。奥运只剩几天啊，美中两国的奥运兵团今天看到继续奋战，英国占尽地主国优势，奖牌急起直追。更多的奥运报道，更多场内场外的故事，我们明天继续关心。